消防人员被召集去扑灭清晨公寓火灾。凌晨的警报划破寂静，法夫郡公寓突发大火，消防员紧急出动。周三凌晨，消防人员接到报警，火速赶赴法夫郡扑灭一处公寓火灾。紧急服务部门于早上5点36分左右接到报警称，伯恩特岛萨莫维尔广场发生事故。苏格兰消防救援部门迅速响应，派出3辆消防车全力扑救。目前火势已被扑灭，但仍有1辆消防车留守现场，以防复燃。警方和救护人员也第一时间赶到事故，是否造成人员伤亡仍在核实中。为确保安全，警方已封锁周边道路。事件详情有待进一步通报。